来，马铃薯发芽了怎么办？马铃薯发芽了真的不要吃哦，我认真的哦，因为在马铃薯发芽的过程当中呢，它的就产生了某种毒性哦，其实对人体是不好的。所以你有些克勤克俭的妈妈们呢，就说哎呀，马铃薯发芽了舍不得，然后想要把那些挖掉然后继续吃哦。其实我们都不建议这么做，因为这样呢其实是拿自己生命在开玩笑哦。那马铃薯发芽了怎么办呢？我们请那个高中生来告诉你。我们就把这些发芽的切一切，有没有马铃薯发芽的地方我们把它切开来，然后一根一根呢埋到土里面去。最后呢我们二月种的吧，一月中一月底搬进来就种了，1月20号到现在。你看我现在是马铃薯大富翁，我的妈呀，你看 Oh my god， See， 这个是我刚从土里翻出来的。而且呢我其实是为了杀虫，因为我整个马铃薯呢的田里面全部都是母那个鸡母虫，叫鼻涕虫。看一下，看一下，非常的肥沃的土哦，所以里面有很多很多的虫，也有很多的蚯蚓。哇，我们看到很多虫在那里爬。听说呢，这是母鸡呢最喜欢吃的这个鼻涕虫。好，那我们就用这个房子的角落呢，利用它来种我的马铃薯。然后呢，也看到了马铃薯有收成了。各位，这就是发芽的马铃薯，好，切块放进来。然后这是马铃薯收成的马铃薯，然后呢，这是马铃薯花哟。哎，亲眼看到马铃薯花，是不是觉得很神奇？其实我一直想要去北海道，在马铃薯开花的季节，大概8、9月吧，整片白白的花海呢，超美的。我一直没有机会去看到马铃薯花田哦，然后就在那个。暑假旺季结束以后才会开花，然后没想到呢，现在我家院子里呢也都是盛开的马铃薯花，然后呢有吃不完的马铃薯。那因为我丢下去的这个种呢不一定哦，有些是迷你马铃薯，有些是 baby carrot， baby potato， 有些不是，有些是原始的。那他们虽然长出来就很随性了，你看。大颗小颗，哇，全部呢都在土里面，我只有浇水，我没有施肥哦。然后呢最近就是看到我的叶子都枯黄了，想说诶，是不是被我的那个院子里有虫吃光光了，正准备要杀虫的时候，有没有还有吗？有，蛮多的哦。来，这是我们不同时期种的，全部挖开了吗？没有全部，只挖2颗。哇，来看一下马铃薯收成的样子哦。其实我都还不相信，我自己都觉得这个应该是我自己种的吧，结果没想到马铃薯自己已经多到冒出土来了，冒着让我觉得原来真的到了收成的季节了，真的太开心了。马铃薯，其实马铃薯啊其实是非常重要的植物哦，因为呢它其实是一个有很有丰富的淀粉，那在中南美呢也是主要的食物哦。那当然不只是中南美了，其实在世界各地呢各种马铃薯料理呢就有非常多非常多哦。有了，你看马铃薯，这是我比较晚种的哈，你们看一下它有没有收成了，然后往下挖，刚刚已经收了一大堆了，30-40颗的马铃薯，这么新鲜的马铃薯，而且又在土里面挖出来的，当然呢就可以做很多的马铃薯料理啦。那光是秘鲁呢就有各种各样有上千品种的马铃薯哦，所以其实呢有非常多很重要的一个主食呢都是在这里。然后这也是来来来，有没有看到藏在底下的，它是根茎类的植物哦。来，这里也有。要挖下去，要铲下去。你是怕挖到
把它挖破，是不是？对啊。没关系，我们也吃不完了。OK。哦，来了，来，来一颗马铃薯冒出来了，很棒。所以啊，马铃薯呢发芽了，不要硬吃它哈，我们就直接把它切块以后呢，把它散布在土里面，给它浇水呢，它就会长得很好咯。哇，哒啦，马铃薯，还有我们可以做马铃薯烘蛋，还可以做那个马铃薯泥，还可以做什么薯条，这里也可以。其实它主要的地方也不是很大，就在 屋檐下的这个土呢，它就长得非常的好了。哇，你要看到我们那只菜虫猫，那个菜虫呢，真的是整个菜虫的家，这样很好，全把它铲平好了，因为我看到菜虫看到了，赞。我身边这位高中生呢，他在两个月前还说，我就是不想进院子里啊，这样，结果现在常常在院子里晒太阳，晒到自己忘记正在晒太阳，是不是做园艺很好玩？嗯，跟做烘焙一样，都会让人忘记时间，对不对？对啊。有那颗也有收成。有哎、欸。有有有。有。哦，好多菜虫哦，够了。要敲下去哈，挖下去。你没有吃饭哦？对，你没有吃饭，来给你，来这给我。嗯，这片还没有长得很好，还没有收成到很多，因为它比较稳重。这一颗我就先留着。嗯。现在也有收成的，其实也够了啦。嗯，啊，好，我们就是短短的这一个走道，我们就有这么多吃不完的马铃薯了。哇，啊，其实蒸了以后呢，或是烤熟了以后呢，加上奶油就超美味了。嗯，我接下来研究各种马铃薯料理了。哦，太棒了。不是太容易满足了，是种田就这样，种田的真的不用买什么香精包饮，不用，跟做料理一样好玩的东西，就是在我们的院子里面。对，啊，顺便把这个土翻一翻，把那个植物的根铲掉。好的，来。希望接下来我们院子里有更多，因为我还有种很多的菜，还有很多的水果。对。然后呢，让我们在这个美国的住宅这生活呢，可以过得更充实。耶、yeah! ！那我们下次见喽！现在我们想要看我们种什么的话，赶快告诉我们哦。拜拜。